谢谢大伙儿对我们这个行业的鼓励，让相声能够活下来。郭德纲代表德云社向我的衣食父母致敬，谢谢。其实现在相声虚假繁荣，不是特别好干。北京城好几十家小剧场，好多剧场还是以送票为生，演一场剧场要给剧团多少多少钱，然后票拿出去给居委会大爷大妈发一下。有的时候经常两三个剧团在同一个居委会为了送票闹得不愉快，有送得好有送得不好。有时候我跟聊天我也说，票送得这么好，你就不如改行干快递，得努力得下功夫。相声不是这么简单，世上最简单的就是我们这个行业，世上最难的也是我们这种形式。你看京剧去啊，擦胭脂抹粉真刀真枪，这我来不了，花钱买票值。看舞蹈垫着脚尖仨钟头，这我来不了，这值。说相声你也会说话，你花钱听我说话，这是为什么？这是学的。我们这行这门槛啊在门里头，你要学京剧，好比说从山脚下开始，这台阶一个爬上去到山顶，打开门你才能进门的。我们这行这门在山根儿，只要是人来了开门就能进啊。进来一看，嚯，台阶在屋里头，再出去舍不得爬，太累。所以说导致我们这个行业鱼龙混杂，不是说我们多了不起，从小学相声爱相声愿意干这个。今天咱们这场演出，我们内行管的叫一二三相声专场。一个人说，二俩人说，三群口相声。那么说到一，我先出来了啊，说一单口相声。待会儿到二，于谦儿就出来了。就赶巧了，赶巧了。到三的时候呢，叫着高峰，我们仨给您大伙儿说啊。由于这感冒，老觉得对不起大伙儿，所以今天散场会比较晚一些。给家打一电话，可能有的人回不去了，倒不是爱看，腿气直了。今天说这个回目叫《济公传》，说过两回，一次是在德云社小剧场，连说了8天，优酷网上有这录像，他们剪成了60回；还有一次说过1天，北京广播电台剪成了6回播出。好多人对济公这人物特别的喜欢，诙谐、幽默、仗义啊！好多人说接着说呀，爱听《济公传》。等济公传我们是望穿秋水。列位啊，我跟你们一样，我是望穿秋裤。所以今天穿上了吗？穿上也感冒了。闲话少说，书归正传。世上人多君子少，天上星多月独明，江河湖海水势大，只见鱼虾不见龙，天上飞鸟朝朝过，想见凤凰万不能，张桃野鹿满山跑，谁见麒麟把山登，砖头瓦块遍地有，哪一个把黄金顺手扔，茫茫四海人无数，哪个男儿是英雄。这不能来俩，就来一个尝尝看怎么样。
说多了让人笑话啊。这个《济公传》，有人说这《济公传》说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列位，我很负责任的告诉你们，没头。《济公传》的成书呢，从宋朝就有，到明朝啊，也没有什么人愿意署名，他编一个，他编一个，反正要是印成书，有这么些个应该是，啊，到九序、十序，据说到十一序都有，但其中的故事呢，也不尽相同，有的是以公案为主，济公啊，帮助这官员断案，有的是神魔斗法。这出妖精，那出妖精，各式各样的妖精。有的呢是宫廷啊，帮助贵妃啊，帮助皇上啊，宫廷斗智，每人的走向是不一样的。我这济公传呢，我小的时候老先生们教过我一部分，后来我自个儿又动手整理了一下，跟别人都不太一样啊，有这么几个段落，几个大坨子还是挺可听的啊。我有时候自己也说，我得赶紧说，我熬死了这就完了啊！百姓我且死不了了啊！什么时候的故事呢？南宋，大宋朝分南北，北宋、南宋。南宋皇上叫赵构，高宗皇帝赵构，这皇上当的一点都不省心，为什么呢？朝内朝外心里都乱着呢。朝外，北国造反。咱们都知道啊，谁呀、啊、金兀术带领了三川六国九沟一十八寨一百单八帮的人马要侵犯大宋，大队人马由北往南，这就快杀过来了，半壁江山都归了人家金帮了啊，偏安在一隅，偏安在一个小角落当自己的皇上，这是外，内部也不松心，朝里边有奸臣，比如说朝里有一位太师姓罗，叫罗本，罗本呢、啊、有个闺女叫罗赛花，长得漂亮，像花一样好看，嫁到宫里来跟了皇上了，生一大胖小子，母以子贵，这个罗贵妃一下身份也上来了，罗本呢那更了不得了，在朝里边横着走路，可是时间长了，人的这个东西它会随着位置的变化而不断膨胀，罗本就是之前普通的一个小官，到后来行了，我是皇上的老丈人啊，再后来一琢磨，我是小太子的老爷啊，身份不一样，可想来想去就琢磨了，老爷总不如自己当皇上好啊，可怎么说呢，跟皇上说那个以后你要是没了，你那江山别传给你儿子，传给我吧，没法说呀，怎么呢，我六十多了，皇上才三十，我得死他头里边了，哎呀想主意，真想出一好主意来，什么主意，找妖精帮忙，列位这主意太好了啊，找人帮忙，人没有斗得过皇上的，只有跟妖精商量，找妖精，这妖精叫龙鳞子，龙鳞子怎么回事，我一说您就明白，咱们都听过一个神话故事叫哪吒闹海，小哪吒在岸边打死了巡海夜叉叫鳞，身上掉了八片鳞，打死了龙宫太子出来了，跟哪吒打起来了啊，又让哪吒给砸死了，砸死之后把金抽出来了，龙王不干了，带领着虾兵蟹将全出来了，哪吒乐坏了，正当中站着龙王，两边虾兵蟹将，哪吒高兴，呼，这都是海鲜啊，打吧，打得挺热闹啊，哪吒闹海就都吃了，打死巡海夜叉李银，身上掉了八片鳞，这八片鳞受了日精月华，到后来修炼转为了八魔，我们所有人听《济公传》都知道有一个回目，西湖岸八魔炼济癫，那八魔就是这八片鳞，那么说打死了龙王太子，打死了之后还得抽筋，筋在肉里边，抓起太子这脚来揭掉了一片鳞，再把肉掐破抻出筋来，揭掉的那片鳞
那上面有龙血，而且有哪吒的汗，老龙王哭儿的时候又有龙王的眼泪在上面，所以这一片龙鳞这叫三保暖啊。到后来受了日精月华修炼成功，就是今天这个妖道叫龙鳞子，住哪儿？百花山阴魂洞。百花山在哪儿？列位，门头沟。你咱说着玩，它都有凭有据啊。北京门头沟清水镇的境内现在开发出来了啊，现在是旅游区，在那个山上。有人说这胡说八道，列位查资料去。残唐五代的时候有个李克用在百花山上就修建过寺庙，在这屯兵。到南宋的时候此处荒芜了啊，有一山洞，这龙鳞子跟这儿修炼。罗本找他，咱们商量商量吧，是不是？妖精说怎么商量啊，说这样，你看你帮我做个法，把皇上鼓捣死，万里江山归了我。龙鳞子说江山归你我有什么好处？是这样，我要当皇上呢，你的娘娘啊，你当娘娘，咱们老两口子一块儿啊。龙鳞子想了半天，不行，不像话，我是个男的是吧？那怎么办呢？那这样吧啊，江山一分为二啊，一边是南一边是北，你挑，你挑剩下是我的。龙鳞子非常的开心，做法呗，说你告诉我高宗皇帝生辰八字，皇上的生日是什么时候啊？说这我知道。罗本说我知道，每年呢焚表祭天跟上天汇报工作得写着皇上的生辰八字，1973年1月18日啊，这是我的生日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生日啊，说别人不合适，有这么一个生辰八字，行，你甭管了，拿这生辰八字掐诀念咒，妖道这有一小瓶子，这一念，皇上的三魂七魄藏藏藏全出来了，进这瓶子，盖好了盖，记得了，往这一放，你甭管了，我天天做法，我早晚有一天让他死。这说挺好，皇上这儿这个人没有魂魄了就完了，皇上这儿正吃饭呢，炸酱面是吧？炸了酱，弄的菜，皇上正剥蒜呢啊。今日炸酱，朕心甚喜啊。多吃这干活啊，反是这个意思吧。正包钻呢，后脑勺一凉，三魂七魄走了，啪就趴在那儿，这脸都在酱碗里了啊。旁边太监宫女吓坏，我说皇上也太吃酱了啊，这怎么回事？半天没敢动啊，你这万岁什么脾气是吧？等了半天又扶起来了是吧？抠着回来，这扶起来一脸都是酱啊，擦洗干净了，这才知道皇上昏死过去了。找太医，说太医给号这脉，直做牙花，这还真不知道啊，什么毛病不知道。列位，宫里边太医这个活是最难干的，为什么呢？皇上一家的身家性命全在你身上，所以说宫中的御医他们要做的事就是不能成功也不能失败啊，而且他们有记号，咱们查过清宫档案，太医们说过实话，每回给皇上看病都是六七个太医进来一个门口等着，五六个门口站着，屋里这个往外一走，看他这手势啊，一捻这扣，外边都知道上火，那么进来之后都得说上火，要死咱一块死啊！一摸这儿，好、啊，这闹肚子，啊，这儿受风，反正有记号。太医来了，拿手一搭这脉，说：“我主万岁，这个脉没有问题。”他为什么查不出病来？不敢说啊，弄点水果熬点汤喝吧，是吧？瞎出主意，这就乱套了。朝中不可一日无主啊！跟谁说？老太后。老太后一听当时就急了，这可要了命了啊，我皇儿这是怎么了？文武群臣们开会，你们说怎么办？大伙出主意，
其中有一位丞相姓秦，叫秦喜。秦喜大家不知道，廖尚宝他的祖父，他的家里人都是做官的，而且他父亲叫秦桧。你要说哎，大奸臣，是我们今天说秦桧都说的是个奸臣，但实际上并不完全怪秦桧啊。评书跟历史还是有区别，评书里边都说说这祸国殃民害死岳飞，但是到了秦喜这一辈还算不错啊，尤其是秦喜啊跟济公俩人相好，济公没事老给他上课，老给他讲，所以说到这会儿这个秦喜基本上是以一个忠臣的面目出现啊，跟太后说您别着急，你要说别的咱没办法，这个病只有请罗汉爷济公长老让他来。你什么叫罗汉爷啊？相公，看过小说的，看过电视剧，您都知道，济公是西天降龙罗汉将士林凡，罗汉爷只有他才行。那快请吧，去请去吧，没地儿请去。为什么呢？济公长老这个和尚，他跟其他的和尚有区别。怎么呢？他是一个非主流的和尚。其他的和尚啊，带着袈裟什么五佛冠呐、啊，都配好了，跟这儿念经啊，一来就跟你探讨点什么事儿。济公没有，喝酒吃肉，破衣烂衫，满街乱跑，是这么一个主，不好找。反到最后啊，这个信儿算是送到了。济公说：“你甭管了，哪天有功夫，我来趟皇宫，自己去。什么时候来不知道。”这天真来了，皇宫外边武士们跟着把守，大小太监跟着站班，有大爷边踢着秃噜踢着秃噜来了，往跟前一站，殿前武士都傻了，这鼻子里边一闻呐、啊，酸臭酸臭啊！站在面前一个疯和尚，头发得有五六寸长，跟这支棱着，戴着破僧帽，光着膀子，这衣服跟这面着，浑身上下除了窟窿就是窟窿，腰里系着麻绳子，光着脚穿两只鞋啊，拿着破扇子站这儿看着几人乐。殿前武士傻了，每天这走的是文武官员呢、啊，这是一个什么官员？哪个王爷私访去了是怎么着？和尚做什么的？跟他干什么的？和尚乐了，找人。你看我这翻译，找人，说话还不利索，找人，找谁呀、啊？找我那相好的，找相好的，你相好的是谁呀、啊？太后。殿前武士这汗都下来了，不像人话了。来一个和尚说跟太后是相好的，和尚快走，别这胡说八道，你的脑袋还要不要了？快走！也不让我进是吧？我自己个儿喊，自己个儿喊，拿着手啊对着嘴，相好的我来了，啪，往里边扔，让我进来，啪，往里边扔。殿前武士看，这是个疯子啊！按现在钟点说，十分钟，又打里边噔噔噔噔噔噔噔，跑出来一帮太监。太后一指下，快请圣僧。你这玩意儿你不服？怎么回事呢？老太后啊，在养心殿正守着皇上呢，皇上跟这躺着也不能动。啊，闭着眼，这盖着被子，太后坐一边，拉着儿子手，眼泪都下来了。儿儿啊，这是怎么的了？啊，你说你得了什么病？你要真一躺下，大宋江山可就完了。正难过呢，突然间皇上坐起来，啪，坐起来，拿手一指，让他进来。太后吓一跳，其实是两跳，第一跳是儿子说话了。第二跳，儿子说话怎么不利索？这是他进啊！儿子怎么了？是圣僧来了，圣僧来了啊！你说赶紧吧，快去！看看门口有圣僧吗？快请进来吧！这一回头，皇上咣当又躺下了。
小太监们出去到门口，哪儿的圣僧啊？圣僧在哪儿呢？殿前不是说这个参观参观吧？圣僧啊，大太监、小太监，哦，您就是圣僧啊？圣僧身上都酸了、啊。那个太后传旨说是请您呢，是请我，我那老乡好的，错了吧？就是我这青梅竹马、嗯、一琢磨那请就请吧，圣僧里边请啊，大太监小太监出来走，圣僧后边踢踏踢踏，怎么踢踏呢？哎，那鞋没有跟儿，一走起来踢踏踏踏踏令踏令踏令踢踏踏踏令踏令踢踏，三国纷纷民不爱，高峰那个就这意思。来吧，来在了宫内啊，老太后还迎出来了。什么时候太后迎过人没有？头一次站起来了。哎呀，圣僧，哎呀，老太后是多干净的人啊！圣僧来了，来了，你挺好的啊，哀家挺好的，我都想你了。嗯、屋里边鸦雀无声啊。宫女都看着，这太后可以啊，老太后是真不嫌脏啊。和尚大亲门就喊青梅竹马啊，万没想到，哎，都不敢说话，坐着吧，就在皇上这床前边啊，摆了两个绣龙墩，老太后跟圣僧对面而坐，有人给端过茶来啊，圣僧看看，孩子没事吧？哎，圣僧，这不是突然间得了怪病吗？你说我说什么来着啊？我要不在，你不拿我孩子当回事儿。太监们直咧嘴，好，皇上亲爸爸来了，这太后也不知怎么回事儿。之前呢，大丞相秦喜嘱咐过圣僧放荡不羁，言语荒唐，您莫要挂在心怀，打过预防针。哦，是是是，也不敢多搭茬，求人家嘛，是吧？圣僧您看看皇上这病，不着急不着急，咱俩得好好也聊聊。嗯，那你天天没见你还是那么水的。嗯，太后心说，怎么来和尚跑这调戏我来了，这还夸我水灵啊，还行啊，哎，这么些年没见你也挺好的。太监点点头，有事儿。俩人说的都挨着，你这么一来一往这话挨着，也不敢搭茬。哎呀，行，这不是又给你添麻烦了吗？哎，这没事，自个儿家的孩子没事，应该的啊。哎呀，我后脊梁痒痒，你给我挠挠。他不像人话，合着后脊梁痒痒，太后给挠挠。太后说：“去，那意思我下得去手吗？”我说：“没事，自个儿撩着后脊梁，撩开了，就这后背都是汗，不光是汗，还有泥。你给我挠挠啊！”太后下不去手，这合适吗？皇上坐起来了，合适，咣当又躺下了。太后琢磨，挠就挠吧。太后这手保养得好啊，又白又嫩，指甲挺长。挠这和尚，裤衩裤衩，和尚身上跟铁皮似的，哗楞哗楞，呲儿呲儿呲儿，一看指甲都是泥，都踢出来，踢出来，都踢出来，踢在边上。和尚接过来，没事啊，一会儿吃药，一会儿吃药，弄一大丸子搁在边上，是吧？那个我还没吃饭呢，咱吃饭吧。啊啊，好，来，那个赶紧让他们做饭去，快点。功夫不大，给和尚预备饭，四个凉的，四个热的，连酒带菜吧，弄一大桌子。太后这儿陪着，啊，和尚坐对过。你也吃，我不饿，我心揪着。你吃你的，哎，我吃。呼，好家伙，拿筷子都嫌费劲，下手抓，抓
抓这海参，一抓热，又热又滑，蹭籽儿就出去了，啪贴太后脸上来踢你，趁热，趁热。你也吃啊？我不饿。哦，你看我吃你看着多不合适。你也不是有事吗？我没事，你给我唱个歌吧。旁边太监们都看不过去了，心说您这叫什么玩意儿啊？100个死罪也有啊，跟太后这胡说八道啊！哎呀，还让太后唱个歌。旁边站着太监拿手一指着和尚，道德上有问题。和尚回头看，哪个太监说的？好好冲气用水啊！吃的差不多了，擦手，擦，老师擦，啊！使劲就关，我先走了，我还有事。哎，别去！哎，我说你走可不行，你拿我开了半天心了，我还又吃又喝又耍又挠户籍呢。你说走，这还躺着一个吗？哎，圣僧啊，圣僧，圣僧啊，这皇儿的病，这我治不了。你早说呀！你早说，就早说，你不就宰了我了吗？啊！那圣僧啊，大慈大悲啊！我听秦喜卿家讲过，说您呐、是妙手回春呐、无论如何，为了大宋江山社稷，你也得救救我的皇儿。这一句话说完了，转过身，和尚乐了。行，不送了你了，送了大宋的江山。一伸手把这帽子摘下来了。脑袋戴一破僧帽，都是油泥呀、走到跟前来，一呛皇上的脖子，拿着帽子啪扣到脑袋上，再瞧皇上咔楞就坐起来了，特别精神，小脸蛋红扑扑的。哎呀，两世为人呐、醒了。哎，母后您怎么在这儿呢？哎呦，老太太眼泪下来了。儿啊，为了你为娘容易吗？啊，跟人聊天，给人唱歌，给人挠户籍呢，啊，娘都改了三陪了，才让我儿缓过来呀。高僧啊，高僧，您是活菩萨啊！戴这帽子，我儿就醒了，这是神仙呢。和尚点点头，我要走还得烧了这帽子啊！哎，别去别去，这帽子就留给我们吧啊！皇上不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呢？怎么还这帽子？儿啊，你病了，圣僧来给你戴上帽子，你就好了。哦，那圣僧，把这帽子给我吧。行，那你得换。哦、你说你要什么，我就拿什么跟你换。我要你半壁河山。要你半壁河山？皇上一摆手，哎，您玩笑呢？半壁河山太贵重了。你也知道贵重，你要知半壁河山贵重，那半喇你可不该给人呢。这句话说的值金子，半壁江山都给了番邦了，你要知道它值钱，你不能舍给别人。皇上脸腾就红了。哎呀，圣僧，你看，行，我跟你说呀、你这是有人算计你，不要紧的，包在我的身上啊，我给你找去，准把你的魂找回来。但这帽子我得戴着。太后说：“你要走了，帽子也走了，我儿子不要紧，这不是有药吗？”拿过来了，还记得吗？啊，这是宝贝啊，都是各种好东西啊，你妈亲眼看着做的，你妈不会骗你。哎，老乡好。哎，老乡好啊！同个儿子，你怎么能这玩意儿啊？是不是你亲手做的？啊，我参与了这个过程。来吃，掐着皇上的嘴，杵子里边，端过碗来咽，咕咚咽下去了。咽下去之后，就觉得肚子里边敞亮很多。一伸手，把这帽子拿过来，和尚戴脑袋上了。躺着别动啊，到点起来吃饭，
该干嘛干嘛，不能大活动。等我回来，这放我躺下了。小桑，那早些回来。是，我尽量早回来。那个，老乡好的，太后脸都红扑扑的。别说这，同着孩子。嗯，哎，行，你照顾咱孩子啊，我走了啊。哎，不送了啊，不送了。和尚往外走，太监这儿送，太上皇慢走。当真的了，去哪儿呢？掐指一算就知道事情的真相，要赶奔百花山阴魂洞找龙鳞子，到阴魂瓶里边有高宗皇帝三魂七魄啊！站起来往外走，刚走到宫门口这儿，有打后边老太后追出来，哎哎，那谁，圣僧圣僧！和尚回头，哎，抱抱。不是，我不是这意思，不是这。我以为你舍不得呢。不是，我突然间想起来了啊，你好容易来一趟，我还有事儿烦你。哦，你说吧，谁的事儿？哎，这不是吗？宫里边啊不省心啊，西宫罗妃生下一子，这孩子快一岁了，天天都哭，到现在太医也找不着毛病。你说老这么哭，这是个事儿。儿子儿子病了，孙子孙子病了，我这心里不是滋味。哦，是，那咱这把孙子抱来，我看看啊，我能治。好吧，大夫人奔西宫，一会儿的功夫，这个西宫娘娘罗塞花带着小太子来了啊，刚一岁。抱着啊，这孩子哭哭了这么甚的啊，抱着过来，见过母后。哎，没事没事，见过圣僧。哦，参见圣僧。哦，儿媳妇客气了。嗯，这娘娘也不是怎么回事，怎么出来这儿媳妇，再看看婆婆脸上变颜变色的。 啊点点头，也没敢多说话啊。几岁了？一岁啊，老哭。来，让爷爷抱抱。把太后气的，谁给你引进的啊？和尚接过来，别哭啊，别哭。哎呀，好孙子，别哭。嗯，多大了？一岁吧，就算是一岁。嗯，这叫什么名字？赵俊，骏马的俊。属什么呢？属马。小名叫马儿。嗯，和尚点点头。马儿哎，大伙吓一跳，合着要唱歌是不是？天天哭。哎呦，天天哭怎么办呀？没事，你这好办，你们这就是报应。那么说怎么叫报应呢？这个事儿得从皇上身上说。高宗赵构没当皇上之时是九殿下，是老皇上的九儿子。金宋交兵，他被送到金邦作为人质。金兀术一见他特别的喜欢，认为了干殿下。嗯，小孩长得漂亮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拿他当自己的儿子一样啊。有这么一天，发兵到了黄河岸边，杀猪宰羊摆好了，冲着北边祭祖。酒席宴前，大伙儿都喝酒，都是那藩邦这些人呐。这个酒殿下，也就是赵构，当年叫康王，端起杯来，眼泪就下来了。为什么呢？国破家亡啊，父亲哥哥都被人家弄走了，现如今自己作为人质，还被金兀术认为干儿子，我这算哪一道？端起杯的眼泪下来了。金兀术看见了，你哭什么？一愣，没答上话来。旁边有一个贴身的管家叫崔孝，崔孝啊也是中原人，被裸到藩邦之后给金兀术喂马19年啊。老头聪明，刚才呀，这个殿下喝了口凉酒，心口窝疼，所以他哭。哦，搀他回帐篷休息。是，
搀回来了，来到丈夫这儿，崔笑说：“殿下，您可不能哭啊，要让人看见可怎么好？”哎，崔笑，他们都有祖宗跟这儿祭祖，我的祖宗在哪里？为此啼哭，正哭着呢，帐篷外飞过一只鸟来，这鸟呱呱呱连叫几声，叫了声赵构赵构，此时不走，等待何时？鸟叫的时候，金兀术一步插进来，啊！鸟叫不要紧，能说话了。儿子，这是什么鸟？哦，此鸟名叫俊逸。俊逸，英俊的俊，把单立人换成了鸟，逸就是义气的逸。什么叫俊逸呢？就是天上飞的那个，野鸡，咱们说的那种大长尾巴，叫俊逸。叫俊逸。此鸟能吐人言，见者大不祥也。我没问你个，他刚才说两句话，说的是什么？他说的，他骂您，啊，他骂您，不行，我非得一箭把他射下来不可。说着话，拿个弓箭来，啪，射了一箭。射箭的时候，赵构心里暗暗的祷告啊：苍天有眼，我能回转去。登基坐殿有一朝人王地主的命，你带着我走。汤吃箭出去了，这鸟一张嘴啪把这箭叼住了，一转身呼的翅膀就走了，一边飞一边回头看赵构，赵构明白了，这是带着我走。哎呦，你把我的箭弄走了。旁边老崔笑把马带过来了，殿下追，翻身上马，奔着鸟的方向就下去了。金兀术还乐，哈哈哈哈，这孩子真是个过日子人。回自己帐篷坐着喝酒，一会儿功夫外边小翻门进来了，那什么跟您说一声，酒店下骑着马跑，连踹了营房27座，啊，踹就踹上吧，我儿子高兴怎么都行。一会儿又回来了，还踹伤200来人，啊，不要紧的，不要紧的。大伙说这也不像话呀，说您琢磨琢磨，踹伤了小翻小笑不叫事儿，万一殿下摔坏了怎么办？金兀术最疼的，这可不行，来呀，带过我的火龙驹，骑着马后边追。儿啊，快回来，那个剑咱不要了，咱这有的是啊。他这追，崔笑跟着跑，老头在部下跑不了了，奔着马屁股上啪啪三下，殿下你快走，拔出刀来自刎而亡。康王赵构骑着马直接就奔了黄河边了，一回头金兀术来了，金兀术啊拿着弓箭射这马，什么意思？把马射躺下，我儿子就留下了，嗖啪，这一箭扎在马腿上，马倒在地上，咣当一下子由打马上人就下来了。金兀术，哎呦呦，快快摔着孩子，摔着孩子，真惋惜。康王赵构眼泪都下来了，看起来我无有人王之分。一回头，这儿还站着一匹马，哪儿来的马呀？顾不了许多了，翻身上了马，啪啪一加鞭，这马下了黄河。金兀术到了黄河岸边，是泪如涌泉的，哎呦，我混账，把我儿吓跑了，拨转马头回去。那么赵构糊里糊涂在这水里边一天一夜，这才上了岸。这马一拧身把他摔在地上了，啊，再找着马没有了，自个儿起来，哟，浑身是酸，哎呀，真难受。往前走吧，天可就挺晚的了。往前走不远有一个庙，借着月亮看这写着崔府君神庙。推着门进的一瞧，庙很破，没有神像，只是旁边这儿站着一匹泥马，这个马是泥的塑像。哎，很奇怪，刚才我骑的马跟这个马怎么这么像呢？难道说就是他？不能，如果是泥的从水里出来，他得化了呀。话音刚落，这泥马咕嚓一下子摊在地上，这是一滩泥。哎呀，一手加额，老天爷这是帮助我呀，啊，撩袍跪下了。日后有一天，如果我面南北北登基坐殿，我当了皇上，重修庙宇，再塑金身。说了这么句话，
这才起身往外走。到后来怎么遇见自己人，怎么回来当了皇上，那是后话。但是这一段叫泥马渡康王，只因当初许了这么个愿，他可没还愿，当皇上把这茬忘了。这个泥马投胎转世是他的儿子，为什么叫赵俊？俊是骏马的意思，又属马，小名又叫马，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，所以今天才有了这么一段故事。这孩子为什么哭？那是要账来的。和尚把这话一说，老太后傻了。哎呀，泥马！哎，别骂人。